大家好，我们现在来学习第二课，中国人常见的英文学习误区。在这节课里，我想和大家深入地探讨一下中国人在学英语时候的一些误区。注意，这些误区既有思想观念和思维模式上的错误，也有方法上的错误。那主要呢，是我从我的学生人群中收集整理而来，在国内的广大学习者群体中也都广泛存在，对英文学习的危害极大，希望大家能够坚决摒弃这类思想认知和学习习惯，认清现实，脚踏实地。英语学习的误区，第一道误区就是神功大力丸思想。而且让我感到非常不妙的是，绝大部分中国人都抱有这种思想。什么叫神功大力丸呢？有一个英文短语叫 magic bullet， 直译过来叫魔术子弹。它的真实意思是指那种灵丹妙药，针对困难问题的简单高效的解决方法。看到了吗？这个英文短语 magic bullet 核心关键词是简单、高效、直接。需要注意的是，这个短语它带有贬义，暗指愚蠢和虚假之意。如果翻译成中文，最无缝衔接的就是大力丸了，包治百病，一吃就好。在面对英语学习的时候，绝大部分中国人都抱着这种大力丸思想。我遇到的所有的学生几乎全部都非常热衷于找到一种简单的方法来解决学习上遇到的所有复杂难题，高效、快速、简单、直接。如果说只是学生不懂事还好，我们还可以理解，毕竟如果所有人都是学霸，那我们这些老师都要失业了。但问题在于，国内这种大力丸学习思维的起源就来自老师群体。几乎所有的培训机构还有培训老师都特别喜欢宣传一种理念或者方法，并且会把这种理念方法包装得非常简单、高效、直接，试图以一种简单策略来解决所有英语问题，并且试图向你洗脑，这种策略可以适用于学习的所有阶段。从市场营销的角度上来说，这么做呢，可以理解，因为一句简单的口号便于记忆，方便传播。但是从英文角度上来说，这几乎是灾难，误人子弟非常严重。我相信你们一定对以下说法都不陌生：采用最快速、最大声、最夸张三大方法可以解决所有口语问题，背诵完新概念英语三四册，写作水平就能突飞猛进，超越母语人士，感动哭杜克大学教授，大声模仿就一定可以说出英语，想提高听力就必须进行听写，想学好英语必须跟老外多聊天，和母语人士聊天是提高口语水平的唯一道路，跟着美剧进行 shadowing 就一定可以提高口语，只要掌握了英语思维必然掌握了英语能力，想学好英语就必须用新概念英语、许国璋英语、剑桥英语等等各种教材。尤其是有关杜克大学的那个例子，我曾经想，如果背诵新概念英语就可以写作水平超过母语人士，感动哭大学教授的话，那么背诵海明威、狄更斯是不是就更能感动哭诺贝尔奖的评审委员会？那么全国13亿人是不是每个人都能拿到诺贝尔文学奖？中国是不是就能成为世界顶级文学大国？每年都陪跑的村上春树是不是要气得无地自容、心肌梗塞？很明显，这么荒诞的事情不可能发生。为了验证这个励志故事的真实性，我曾经专门托朋友在杜克大学调查过，发现并不存在某个出名的写作高手，也不存在什么教授，这就是一个虚假的段子。但是这个段子的危害性真的是极大，大到什么程度呢？
我曾经经常接到一些特别有意思的邮件和问题，最多的就是我想说一口流利的英语，背诵新概念会不会有帮助？新概念英语是一套优秀的精读课本和语法教材，学完全套，对阅读和语法帮助当然会很大，但它对口头的流利性和听力的熟练性帮助就很小。毕竟，你不能靠眼睛来练习口语和听力吧？用新概念这套教材来提高口语听力，就像是开汽车要开到月球上一样奇怪。所谓缘木求鱼，不过如此。为什么会出现这种荒诞的现象？原因就在于国内教师和学生群体特别热衷造神，热衷以最简单的方案来解决最复杂的问题，妄图以一套教材来解决英语学习所有阶段的所有问题，满足所有的英语需求，直到最后呢，就成了一种强迫症，必须得到某一种材料或者方法，否则就会坐立不安，极度沮丧。遇到问题从来不会具体问题具体分析，更不会结合自身情况对症下药，而是迫不及待地拿起大力丸，并且奢望包治百病，一劳永逸。但正如我一直以来就不断强调的那样，语言学习是一个复杂的整体，分不同的阶段，每个阶段的重点都不一样，需要选用的教材、方法、策略也不一样。而且因为每个人的学习习惯和作息习惯不同，选用的学习策略自然也不应该相同。在整个英语学习过程中，你需要输入大量的听力和阅读材料，妄图只靠一套课本就彻底解决所有问题是一种很愚蠢的念头。你需要认真分析你所处的水平基础和学习阶段，然后灵活选择不同的教材跟不同的方法策略。只知道用一种方法贯穿始终，不可能有较大进步，最后只会遇到严重的瓶颈，停滞不前，最终失去信心，彻底放弃，完全达不到自己的理想目标。还有一个误区非常严重，每个人水平基础不一样，采用的方法和材料也不应该一样，但是国内的学习者总是喜欢想当然，一定要在某种方法和达到某种水平之间建立因果关系，也就是说他们做了某某就一定可以收获某某，如果说我不能收获到某某，那可能不是因为方法材料不适合，而只是因为我不够努力和坚持。我在上面提到的一些方法，比如看美剧、跟读模仿，其实都是很好的方法，但是当大众看到这些方法的时候，只会盲目往身上套，并不会思考自己现在的水平是不是合适用这个方法。我希望大家能抛弃这种执念，把心态放灵活，觉得适合自己就大胆采纳，不适合自己就果断放弃，完全不需要苦读某些不适合自己的教材，盲目应用一些不适合自己的方法。那么如何选择自己的方法和材料，如何审视自己的学习流程，如何判断自己所处的水平阶段，如何做出一个比较好的学习规划，并建立良好的反馈制度，我们会在以后的课程里详细讨论这些重要的议题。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第二道误区，坚持一切以考试为核心，考前突击，万事大吉。老实说，我个人是非常赞成全面取消大学四六级考试的，原因很简单，英语水平跟骑自行车类似，只有两种区别，要么你会骑，要么你不会骑。英语呢也是一样，只有会英语和不会英语两种区别。不会英语就是不会，不管你是四级、六级还是八级，听不懂原版新闻，无法自如地和世界各地的人交流，看不懂报刊小说，那就是不会英语。人为的把不会英语分成四级、六级和八级是很荒唐的事情。更荒唐的在于，四六级考试对英文水平没有任何的促进作用，它跟高考不一样，高考面对的是全国人民，而且是心智不成熟的少年群体，非常有必要通过强制性的手段来保证全国少年们有最小限度的英文基础，而四六级考试针对的是广大青年大学生群体，这些大学生有很大的自由和大量的可支配时间，同时他们还有了自主行为能力，心智相对成熟，
对社会也有了基本的了解。这些青年学生中能意识到英文重要性的人会自己主动的去搜索资料，认真自学。对他们来说，四六级考试完全不是问题，没必要再去考。而意识不到英文重要性的人被逼着考试，只会让他们反感和受苦，最后不得不通过买答案或者考试作弊来通过考试。对他们来说，四六级就更应该取消了。四六级考试可以督促大学生青年人努力学英语，不过是个一厢情愿的妄想。应试手段只是教育的一部分，而不是教育的全部。教育更重要的部分也不是应试手段，而是平时的英文教育。但是大学的英文教育，不管是手段、措施还是方法，都远远落后于高中。英文课的频率和老师们的责任心监督就更不用说了。四六级考试除了让广大学生群体受苦浪费时间外，我真没看出它有别的作用。但是取消四六级考试不是我们能做到的，即便取消了，在未来还会有托福雅思，去大外企工作时候还会有托业商业考试，哪怕去公立学校入职当公务员或者老师，为了评职称你都得应付职称英语考试。大量英文考试的存在和配套的英文教育落后的现实导致了一个很严重的问题。我们大家也都认真学英语，只是这学习坚持一切以考试为核心，考前突击万事大吉，这个问题主要出现在大学生群体身上，几乎成了一个固定模式，恶性循环。主要包括背单词、突击试题、应付考试，再背单词、突击试题、应付考试。考四级时候拿四级词汇书和试题突击，考六级时候拿六级词汇书和试题突击，考托福雅思拿托福雅思的词汇书和试题突击。这类人呢，还有一个共同点，他们经常会有这样的疑惑：我学了十几年英语，还是不会写，说不出，听不懂，不敢读各类原版书和报刊新闻。这么多年学英语，基本就是靠考前突击和背单词来通过考试，我到底应该怎么学英语啊？顾鸿明曾经说过，今人学英文十年，伸手仅能修函，张目仅能读报，盖因幼年所学皆阿猫阿狗式教材也。那是100多年前的今人了。而如今的情况是，今人学英文十年，伸手不能修函，张目不能读报，越活越倒退了。几乎每一个中国人从小学到大学毕业，这十几年里都要在同一个科目上耗费大量的时间和精力，浪费大量的人力、物力、财力，这个科目就是英语。而只重考试、缺乏配套的英文教育的现实，导致了所有人都养成了严重的应试观念和考前突击思维。这个现状是造成大家挣扎受苦的最主要原因。事实上，如果真的靠考前突击努力准备，好好背单词，就能通过考试或者拿到理想分数的话，那么这个世界就很美好了。但是真实情况往往是这样的，背单词、突击试题、应付考试，四级通过，背单词、突击试题、应付六级，不过，继续背单词、突击试题、应付别的考试，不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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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把以上考试名称换成任何一个考试，托福、雅思、托业等等，都存在这个情况，而且是大量的普遍情况。根据剑桥考试中心和 ETS 的数据调查，中国学习者的托福雅思成绩在过去十年里没有任何的进步，托福平均分都在76分左右，13年在亚洲地区排名倒数第五，而雅思平均分常年稳定在 5.5 左右，13年共39个国家参加雅思考试，中国排名第27位。我们所引以为傲的应试教育和考试培训可以说是巨大的失败，就连最基本的目标提高分数都做不到，更遑论提高真实水平。所以非常遗憾，这种割裂式碎片化的突击学习模式永远让你无法真正学好英语，更不可能让你通过考试。我在大学时候就开始做培训老师，当时跟我的外教打下手，
他博士毕业后教了20多年书，接触了大量的非母语国家学生。他曾经直截了当地跟我说，他遇到过的中国学生，凡是热衷考试，不断以应试方法多背单词，多做试题的，考试几乎都很难通过，偶尔有通过的，成绩也特别差。听到这里，很多同学多少会有这样的疑问，专门针对考试反而成绩特差，为什么？下面我来仔细分析一下。首先，我们必须明确一点，所有的英文考试题型可能不同，难度可能不同，但测试的目标其实都完全相同，测试你的英语能力水平。目前全世界英文测试最科学的就是雅思考试，它每 0.5 分的背后都代表了英语能力上的细微不同和进阶。国内的四六级考试再怎么差劲，它的分数仍然能够部分代表英语能力。换言之，只有英语能力越强，你的分数才可能越高，这是提分的唯一方法。除此以外，所有的方法几乎都是旁门左道，应付考试啦、押题啦、钻空子啦、研究技巧啦等等等等，基本上都跟段誉的六脉神剑一样，时灵时不灵，不灵的时候居多，偶尔灵验几个就成了幸存者偏差，被当作成功案例大肆宣传。所以归根结底，到本质上来讲，还是得提高英语能力。那么背单词、做题这种行为能不能提高呢？很遗憾，不能。因为各类考试的花哨题型拆开来看，其实背后考察的能力项目都十分简单，听力理解能力、语法能力、阅读理解能力、阅读速度、写作能力等等。四六级考研等题型无非如此。拿听力举例，最重要的是听力的反应速度、听力理解能力，这些需要靠练习发音、研究英语语流的韵律规律，然后大量的听力输入来完成。光靠做听力题基本没什么提高，仍然还是听不懂、听不清。做听力选择题就是靠瞎猜。所以你看，为了通过考试，你最需要的不是做题，而是平时的认真练习和提高能力。这就好比灌篮高手里的樱木花道练习打篮球，为了变成篮球健将，他需要的是提高水平，打好基础。一开始就每天上场跟人打比赛，相当于你每天做真题，这样打好几年，水平也不会有明显的进步。樱木花道是进行场下大量的运球练习、射篮练习、脚步练习等等之后才上场跟人打练习赛的。这种平时的练习等于你在平时进行能力和水平的提高训练。光靠做题和考前突击，时断时续，没有一个稳定的长期的能力培养，永远都在受苦受难，每一项考试都是艰巨的困难，永远不可能把英文学好。下面我们来看第三条，口语优先万能。这条是口语练习上的重大误区，也是我在教学时能从学生的表现中感受到的，几乎所有人都非常着急的想要开口说话。以下这两条错误观念也是培训学校长期孜孜不倦的灌输的结果，大家对这两条观念应该不陌生。一，想学好英语就必须多开口说。二，只要多开口就能练好口语。不讲方法，不讲科学，不讲体系系统，试图用一个简单方法解决所有的复杂难题，你看，又是标准的大力丸思维。开口说英文是所有人的理想，这个目标是非常实际的，但是学习的优先级一开始就以口语为先为重是非常不实际的。很多年以前，我跟我一个学生讨论成龙的英文到底好不好，他认为成龙的英文特别好，我直接说成龙的英文很烂，任何一个四级毕业的学生只要练3个月绝对可以超过他，他不信跟我打赌。于是我们真花了3个月时间，之后他表示仅仅达到成龙那样的口语水平的确是远远不够的。成龙自己在接受采访时也表示自己英文懂得不多，完全就是大着胆子说而已，所以很流利，可以和人交流。而国内的老师和培训机构就盛赞这种大着胆子说的学习精神，
和学习方法。对中国学生误导深重，给国际友人们也留下了非常严重的心理阴影。我不止一次听到老外给自己的中国女友打电话说，你根本不爱我，你只是想跟我练口语罢了。大着胆子说当然是个好方法，但正如我说了很多遍一样，外语学习是个复杂综合的整体，每个人水平阶段不一样，采用的方法也就不一样。大胆开口说不是一个适合所有人的方法，而且最严重的是一开始就以这种方法作为最高优先级，你习得的口语水平会非常差。成龙自己的英语就很差，说话动词经常缺少单复数，时态经常错乱，让人不知所云。不仅是他本人如此，母语人士同样有这样的经历。著名黑人运动领袖 Malcolm X 在自传中提到，自己年轻时在街头混社会，掌握的词汇不超过300个， I is angry 之类的句子非常顺畅。请问这能算是各位想要的英文口语吗？下面我们来听一句成龙的访谈录音，大家可以听一听他这句话有没有语法错误。在国内教英文久了，经常会看到有无知小白嘲笑中国人学英文十年，大学教授的水平还不如美国一个卖菜的。这种说法其实是非常有问题的。美国卖菜的他考不上 GRE， 考不了名校，在学校发不了 paper， 无法用英文写作。如果他们真的能做到这样，谁还愿意去卖菜？在这种情况下，请问卖菜的美国人和学英语的中国人，谁的语言水平更高？归根结底，这还是一个语言水平的问题。不要以为只要流利口语就是好事，大部分所谓的流利其实充满了各种错误和不规范用法，时态错误比比皆是，更是无法应对面试、会议、演讲等正式场合。大胆开口说这种方法练出来的英语真的只能是用来买菜了，要来何用？我们的目标不是为了买菜，而是成为一个受过良好教育、有一定语言水平，在公开场合发言不胆怯、不丢面子的文明人。而要做到这个，就需要有系统的材料和方法论，不是一个简单的开口说就可以搞定的。我们在后续课程中会重点加以讨论。下面我们来看第四条误区，口语标准纯正至上论。在这条误区里，培训老师真的是功不可没，几乎所有的口语老师在教口语的时候都会撒谎，他们会向自己的学生不断标榜自己的口音是纯正的，并且告诉学生口音学的纯正才有意义。每次听到这种类似说法的时候，我都会忍不住笑场。我见过的培训老师真的算不少了，这其中的口语老师，尤其是口语男老师，基本上都是那种头发两边剃光、中间留长、再打上发蜡的发廊总监 Tony 的造型。一开口普通话一定是港台腔，而且一定要把气息压到最低，不这么说话感觉他们好像就无法开口，分分钟都要窒息了。再一问籍贯，北京、上海、河南、安徽、江苏、浙江各地的都有，唯独没有真正来自港台地区的。这种普通话都带港台腔、都说不标准的人，教育你英语口音一定要纯正，有一种微妙的讽刺感。至于他们的口语肯定不能说差，但是显然是远远达不到标准和纯正的，只不过他们说话时候刻意的把语调降低，把大部分音节都放到口腔后半部，从胸腹部位出去发声，把元音拉长，说话时候尽可能口齿清楚，语速放慢，这样给人感觉这个人的口语很清晰，说话很有磁性。你看我一句话就能总结出来的诀窍，你也能迅速学会，从而出去招摇撞骗了。这样的发音好听吗？好听。标准吗？很不标准。英语中并不是所有的发音都用口腔后部来发音的，也不是所有的发音都用胸腹腔出声的。盲目的把所有的元音都拉长，并且依靠口腔后部发音，细究起来这些都算是发音错误。而且他们说话没有连读，语调也是颠三倒四的，并不能非常流利的大段行文讲话，语法和用词都很成问题，不能算是合格的英语。那么为什么这类老师能占据市场，
备受学生喜爱，并且常被夸奖纯正呢？原因很简单，因为学生的英语水平太低，听力不好，所以评判错误呗。普通大众认为好听的声音就是纯正标准的英文，认为不好听的声音就不是标准纯正的英文，哪怕前者的用词和发音细节都有大量的错误，惨不忍睹，也会这么认为。他们甚至对母语人士也是一样的评价，希拉里是标准的女中音，说话字正腔圆，气势十足，圆润好听，奥巴马先生就干巴巴的，没那么好听。我曾经恶作剧似的做过一个实验，把希拉里的演讲录音非常流畅的大段的那种跟奥巴马做访谈时磕磕巴巴的录音放给学生听，问他们哪个是母语人士的，结果选择通通都是女生，他们表示男生发音不标准，磕磕巴巴，有很大的问题，一定是外语人士。我在网上看视频的时候也遇到过一个中国人留言说美国演员没有用胸腹共鸣音，英语不标准。我自己一个朋友，他呢当老师，他学英语受益于曾经的一位老师的帮助，当时觉得那位老师的发音真的太标准了。后来他去工作外教，需要找一个发音好的中国人，他立刻就推荐了曾经的老师，把录音发过去，老外一听就摇头说不行，他不信，仔细听一下，惊讶地发现这么多年过去了，原来当年老师翻译上有很多错误，他曾经自以为的纯正标准，不过是自己的听力太差，听不出了而已。在自己英语水平很差的时候，对他人的评价往往是非常可笑的。网上有很多人批判央视九套的中国籍播音员有口音，英语不标准，无非如此。所以你看，普通大众对所谓的口音评判标准都是错的，用错误的标准怎么去得到正确的结果？回过头来看，可能是英语汉语普通话的关系，大家对于所谓的标准口音非常的痴迷狂热，然而英文其实是没有标准口音的，你很难去找到一个官方界定的普通话发音。饰演 Doctor Who 的演员 David Tennant， 他说话呢带有苏格兰口音，但并不妨碍他一步一步的接电影。施瓦辛格、布拉德皮特这些人也都有自己家乡的口音，也不妨碍他们拍电影。贝克汉姆夫妇以前说话是东伦敦贫下中农口音，这些年才改掉。即便是在标准的新闻界，这些年也越来越不怎么规定所谓的发音标准了。常听 BBC 你就能知道，你会听到很多苏格兰、爱尔兰和其他地区口音的播音员。在美国播报新闻做主持人，美式口音必须是标配了吧。但是 Cat Dilly 和 Christine Ampour 他们用的就是偏英国和澳大利亚的口音，后者作为 CNN 一姐还拿普利策奖拿到手软，所谓不标准口音对他们的事业没有任何阻碍。除了所谓标准无从界定外，更重要的一点，成年人学英文基本上是不可能完全纯正的，不管你喜欢英音还是美音，到最后只能说一口中美英三国糅杂的英语，除非天赋极高，但哪怕是 CCTV9 的播音员，很多也都是有自己个人口音的。你能确保自己的天赋所受的教育和资源能超过国内的播音员？不可能吧。从外语学习角度上来说，我们最需要的是合理的时间投入，把时间放在英语的流利和精准这两大方面是最合理的投资。许多人喜欢把口音和语言能力这两个概念等同起来，但事实上这两个不是一个概念。你身边经常被称赞文笔好的同学，往往也不是普通话最标准的，大学里的语文教授和很多文豪普通话说的也不标准。在外语学习方面，流利性、准确性、语言水平比所谓的纯正口音重要的多。很多人读单词、读句子自以为标准，引以为豪，但连做一场流畅的演讲都做不到，在公司做一场 presentation 也往往没辙，连流利性都做不到，请问你有什么资格谈口音？尤其特别讽刺的是，我们身边几乎没有人可以做到把普通话说到最标准，每个人说话都有自己的特色习惯和口音，这种情况下说英文带有个人口音是再正常不过的了。既然如此，为什么要设定口音纯正这么盲目
又不切实际的要求和目标呢？而且我需要提醒这些人注意，在国外不同的口音代表了你来自不同的地区和国家民族。如果你敢嫌弃别的人的英语不好听，嘲笑他人口音，这是踩了种族歧视的高压线的，后果非常严重。下面我们来看一下第五条，语法无用论。这一条也是对所有中国学生危害最大的口号。培训老师对中国学生造成的破坏绝对比公立学校大得多。公立学校老师顶多贡献了应试，他们对于大家的英文基础和语法教导还是有很大贡献的。然而民间的培训机构和营销大师们贡献了很多奇怪的口号，包括英语思维、疯狂大声等等，其中危害最大的就是这条语法无用论。我觉得你们平时应该没少听这类话，语法如果不能变成语感，到用时就会无法无天。语感比较重要，语法没什么用。如果你细究下去，问他们不学语法那怎么学英语，他们就会瞠目结舌，然后念叨着一堆不容易懂的词，比如说什么浸泡啦、沉浸啦、英语思维啦、美国思维啦等等，捉襟见肘，着急的脸上青筋展露，大家就轰的一声笑开，空气里充满了活泼的气氛。不学语法可能学好英文吗？当然可能，但看你想要什么样的英语水平了。前面说了一堆卖菜的英语水平，成龙的 Malcolm X 早年的英文水平，这是你想要的吗？如果你确定，那你不需要再学这套教程了，真的。当然你在未来也不会再通过任何考试了。不认真学习语法的危害非常大，这意味着你无法通过考试，无法顺利完成学业，看不懂英文报刊和文学作品，也无法说出或者写出正确通畅的英文。在做不到这几点基础上的所谓流利英语跟文盲无异，要来何用？我翻过美丽加州的中小学课本 Writer's Choice，里面有大量的语法练习，国外的 EFL 研究也非常的深入细致，这些年出了很多优秀的语法教材，比如说朗文英语语法。这些教材和语法教学理念是国际上目前最先进的英语教学方法和理论了，但是在中国居然能被国内的培训老师通通打上传统英语教学法的标签来批判一番，我觉得这真是太疯狂了。在英语国家中，以文字水平出名的人或多或少都接受过完整的英语训练，其中拿过诺贝尔文学奖的前英国首相丘吉尔就讲过自己练习写作的诀窍，主要得益于他小时候的语法训练。当时的老师对文法要求非常严格，让他们上课整天拿着不同彩色的笔划分文章里的句子结构，并且进行大量的仿写和替换练习。这件轶事在他的自传中有详细记载，无独有偶，美国国父富兰克林在自传中也提到，他少年时文笔很差，不知道怎么写作，不会用各类词汇。当时有一本杂志非常好，他每天早早起来，七点前蹲在阁楼里，把这本杂志里喜欢的文章抽出来，开始进行句式的替换练习，一直写到自己满意为止。这么坚持了小半年，感觉写作能力大大的提高了，这其实也是一种变相的语法练习。母语人士尚且如此，我们作为中国人学习外语还有什么资格叫嚣语法无用论呢？只不过以前的语法教学出现问题，太过枯燥不实用罢了，不会教教不好而已，但这不代表语法无用。好了，以上就是我个人认为对中国人危害最大的五大学习误区，请大家一定要坚决摒弃这类思想观念和学习习惯，只有绕开这些误区，你未来的英语水平才有可能更进一步。